你发来的这些关于新台剧《如果我不曾见过太阳》的资料真的非常有意思，我花了一下午看完了，感觉就像围观了一场特别激烈的线上辩论赛。对，一边是专业影评人说他野心勃勃，另一边呢是论坛网友在大喊节奏太慢，看不下去。所以这部剧作为那个热门剧《想见你》团队的新作，确实是投下来一颗震撼弹呢。那我们今天就来好好聊聊你整理的这些材料，深入剖析一下，为什么它的评价会这么两极划分，它到底触动了观众的哪些神经？对，而且这里面最耐人寻味的一点，就是你看完这些资料会发现，大家的争论点其实已经远远超出了好看或者难看这个范畴了。你收集的这些评论，实际上是在集体探讨一个更深也更棘手的问题。是什么？就是一个关于创伤和暴力的故事到底应该怎么讲，或者说它的讲述边界到底在哪儿？这个恰恰是这部剧所有争议的核心。好，那我们就从故事本身开始吧，毕竟所有的讨论都是围绕着它展开的。故事的核心是一个自称暴雨杀人魔的年轻人，叫李仁耀，他主动自首了，然后接受了一个类似纪录片的采访。对，整个故事就是通过他的回忆，还有他的梦境，一点一点拼凑出他的过去，一段关于校园创伤啊、禁忌情感啊，最后怎么走向犯罪的往事。你资料里还特别标出了一点，他的叙事手法很特别。是的，时间线来回跳。对，在2014年到2023年之间来回跳，然后现实和梦境又混在一起，给观众一种强烈的虚实模糊的感觉。没错，而且这种虚实模糊的艺术选择，几乎是所有赞美和批评的共同源头。你看，在你给的这些资料里，专业媒体的影评会用暗黑校园、青春创伤预言这种词儿来形容它。我看到还有一篇称之为对鲸吞灵魂的静默解剖，评价真的非常高。对，认为这是一种很高级的艺术表达。但你再切换到另一个文件夹，看看 PTT 和 Dcard 上的那些帖子，那个画风就完全变了，简直是两个世界。高赞的评论很多都在抱怨，说节奏慢得像在看 PPT， 还有说剪辑太碎，看得头晕，故弄玄虚什么的。第一点特别有意思，豆瓣上的高分短评和 Dcard 上的热门讨论，真的就是两个世界。豆瓣那边很多人在分析它的镜头语言啊、象征意义啊，觉得每一个空镜都有它的道理。而 Dcard 那边，很多观众的核心诉求好像更直接，就是请讲一个我能看懂的好故事。他们觉得这种艺术化的处理反而成了理解故事的障碍，这就形成了一个悖论，它的优点和缺点几乎是同一件事。怎么说？创作者想要的那个沉浸感，在一些观众那里就变成了沉闷感；创作者精心设计的非线性叙事，在另一些观众看来就是叙事混乱。这本身就说明了这部剧的风格是多么挑观众。不过在你发来的所有评论里，我发现了一个非常突出的现象。就是不管大家怎么骂剧情节奏，怎么吐槽剪辑，几乎没有人批评演员，尤其是男主角曾静华的表现。绝对是，这一点真的很有趣，好像他的演技成了这场舆论风暴中唯一的安全区。对，几乎所有评论，无论褒贬，都承认曾静华的表现是定海神针。你圈出的那篇深度影评里有一句形容非常精准，说他演活了李仁耀这个角色的冷血与脆弱。冷血与脆弱，你看这两种特质本身是矛盾的，但它能同时呈现出来，就让这个杀人魔角色既有让人不寒而栗的威胁性，又有某种让你忍不住想去探究他内心的那种破碎感。我觉得正是这种出色的表现，才让后面那个最核心的伦理问题变得更加尖锐了。你把这两者联系起来了。对啊，你想，如果他只是演一个脸谱化的坏蛋，大家可能骂完就忘了。但正是因为他演得这么复杂，这么有血有肉，才让观众陷入了那个我该不该同情他的道德困境里。他的表现可以说直接加剧了这部剧的争议性。你这个观察非常到位。你想想，如果没有这种级别的表现来支持，
这个角色就会变得非常单薄，对吧？那么后面所有关于美化加害者的讨论也就失去了根基，因为一个平静的坏人是不会引发观众这么复杂的情感的。同时也让剧中的象征意象变得更具体了，比如你资料里反复提到的飞蛾与蝴蝶。对，那个蝴蝶，我看到有网友评论说，又是蝴蝶，能不能换个意象？对，很多人都这么说，但当这个意象和演员们塑造出的角色结合时，它就有了附着点。苍精华的阴郁深沉，对比女主角李牧扮演的那个像小太阳一样明媚的角色，那个对比非常强烈。这种极致的光与暗的对撞，就让蝴蝶与飞蛾的隐喻不再是悬浮的，而是活生生地体现在了人物关系里。表演让这些抽象的符号真正的落了地。说到这种光暗对比，我们正好可以聊聊这部剧的整体氛围。我看着你发来的那些剧照，第一感觉就是湿，感觉空气里都能拧出水来。没错，资料里也描述了它的视觉语言，就是那种湿冷、暗淡的色调，刻意营造出一种压抑感。不只是视觉，听觉上也是。你发来的那篇关于声音设计的分析文章提到，配乐大量使用了低频与不协和音。这个在心理惊悚片里很常见。对，它的目的不是用一惊一乍的音效来吓唬你，而是用一种持续的弥漫在空气中的低沉嗡鸣来制造一种从生理到心理的全面不安。它就在告诉你，这里的一切都不对劲。这种手法，再加上前面提到的那些象征符号，雨啊、蝴蝶啊，特定的校园场景，共同构建了一个非常风格化的世界。但好像也正是这种强烈的风格，劝退了不少人。是的，我看到 PTT 上有人说，导演好像生怕我们看不懂他的隐喻，把蝴蝶拍了800遍，看到后面都有点审美疲劳了，甚至觉得做作，让人出戏。对，就是这个词。这就是艺术表达的风险。对于喜欢氛围式悬疑的观众，他们会非常享受这个过程，他们愿意在这种缓慢压抑的影像里像侦探一样寻找线索、解读符号。但是对于另一部分观众呢，特别是习惯了强情节、快节奏美剧的观众来说，这就成了一种折磨。在你提供的另一篇影评里，作者提出了一个很有意思的观点，他认为这种挑战耐心本身就是一种艺术手段。怎么讲？他是在强迫观众进入主角那种压抑凝滞的主观时间感里。你觉得这种说法站得住脚吗？还是说，这只是在为一种沉闷的节奏辩护？我觉得两种说法都有道理。从创作意图上，它很可能是成立的，创作者希望你感同身受。但从观众接受度上，这种高门槛的表达方式必然会流失大量观众。当一部悬疑剧的节奏慢到让观众开始质疑它的叙事效率时，它的艺术追求就不可避免地变成了一种商业上的负担。这把双刃剑，它在刺向深刻的同时，也割伤了自己和一部分观众的耐心。好了，那么所有这些艺术手法、复杂的表演、压抑的氛围、缓慢的节奏，最终都指向了你资料里那个最核心、最爆炸性的争议点，一个巨大的伦理拷问。这部剧到底有没有在美化，是指浪漫化一个杀人犯？说实话，我看到 Dcard 上很多观众，尤其是女性观众，明确表示这种对加害者内心世界的细腻刻画，让他们感到极度不适。这几乎是所有讲述犯罪故事的现代作品都必须面对的终极困境。根据你找来的几篇深度影评分析，这似乎是编剧和导演的刻意为之。刻意的？对。他们的目的可能就是要制造这种不适感，逼着观众去直面一个很棘手的问题：我们为什么会被某些危险的人吸引？剧中李仁耀这个角色被赋予了悲惨的童年、被霸凌的经历、艺术上的才华，甚至某种阴郁的魅力。这一切都让你无法简单的用一个坏人的标签把它贴上，然后心安理得地唾弃他。我明白了。他的野心在于想把讨论从这个人该不该死的层面提升到是什么造就了这个人。你资料里有一句话总结得很好，说这部剧探讨的是创伤的延宕与被看见的需求。是的，他想展示的是家庭的冷漠、
校园的霸凌、社会规则的失灵，是如何像一张无形的网，一步步把一个少年推向深渊的。对，他试图把理解其成因和审判其罪行这两种看似冲突的诉求放在同一个天平上，进行一种痛苦的拉扯。但这种叙事的风险极高，简直是在走钢丝。最危险的地方在哪儿？最危险的地方在于，当镜头过多地集中于加害者的内心挣扎和痛苦时，很容易，哪怕是无意中，导致受害者的声音被淹没了。观众的同情心是一种有限的资源，当它过多地倾注在加害者身上，受害者的痛苦就可能被相对边缘化了。所以，社交媒体上那种激烈的争论，比如你提到的Dcard上很多人在问谁来同情受害者，其实是一种非常必要而且健康的反应。完全正确。它代表了观众的一种本能的警惕。当一个故事走在这根钢丝上时，我们有权利去质疑它是否会掉下去，以及会掉向哪一边。完全正确。从这个角度看，这部剧引发的巨大争议，它的价值甚至可能超过了剧集本身。它强迫整个社会去思考，在艺术创作中，我们探索人性黑暗的边界到底在哪里？我们对加害者的理解是否应该有一个明确的限度，以确保它不会成为对受害者情感的二次伤害？好的，那我们最后来为你做一个清晰的梳理和总结吧。综合你收集到的所有信息，这部剧的优点非常突出。首先，演员的演技绝对是一流的，尤其是曾静华，她的表演让一个极度复杂的角色立住了。这个是共识。其次，氛围营造堪称顶级，视听语言共同构建了一个压抑但又充满魅力的心理空间。最后，他非常有勇气，敢于去探讨深刻、复杂，甚至会冒犯观众的社会与伦理议题。而它的缺点和风险也同样明显。第一，节奏真很慢，叙事也比较碎片化，这对观众的耐性是巨大的考验。从社群的大量抱怨就能看出来。对。第二，对加害者的描述存在切实的伦理争议，这种引导观众去共情的视角，确实会让相当一部分观众感到被冒犯和不适。最后就是一些象征手法的运用，比如蝴蝶被一些观众评论为过于重复和直白，反而削弱了它的力量。那么，综合这些分析，对你来说，这部剧到底值不值得看呢？我们可以给你一个非常直接的建议。首先，问问自己，你是不是一个喜欢慢热型心理悬疑剧的观众？你是否享受在缓慢铺陈的影像和情绪中寻找线索，并把解读创作者的意图本身当做一种乐趣？最重要的是，你是否乐于参与到一场关于故事伦理的开放式讨论中，并且不害怕这种讨论会带来不适感？如果答案是肯定的，那么这部剧很可能非常适合你。但反过来说，如果你对校园暴力、性侵害这类情节本身就非常敏感，或者你从原则上就无法接受任何试图深入挖掘犯罪者内心并对其投入情感的叙事方式，那么在打开这部剧之前，你真的需要谨慎考虑，它几乎肯定会触碰到一些让你感到愤怒或痛苦的雷区。没错，这最终不是一个关于剧集好或坏的绝对判断，而是关于它与你个人的观影偏好、伦理立场和心理承受能力的匹配度问题。总而言之，如果我不曾见过太阳，是一部充满野心、制作精良但又极具风险的作品。它就像一件风格极其强烈的艺术品，注定会得到爱憎分明的评价，几乎没有中间地带。它在艺术和伦理的钢丝上走了一遭，但显然不是所有观众都为这次冒险喝彩。是的，你知道吗？通览了你整理的这些彼此冲突的观点后，我脑海里最后留下了一个超越剧情本身的问题。也许这个问题也值得你带走去思考。好，请说。当一个故事有能力将人性的阴暗面描绘得如此复杂，甚至如此充满魅力的时候，我们作为观众要如何守住自己内心的那条准绳，既能保有对人性复杂性的认知，又能同时坚定地保有对受害者的同理心和对正义的坚持？这或许比剧中任何一个谜团的答案都更加重要。